早啊，又是美好的一天。这2天有点累，准备一会儿出去骑个100公里放松一下。这是今天要带的工具：3个撬胎棒、迷你充气泵、备胎1个、件小风衣、2包电解质粉，养护一下膝盖。哟，好多了。要出北京了，兄弟们，哈哈。现在骑了是66公里，均速24.7，离家还有35公里吧。看，知道为什么买水杯一定要这种带盖的吗？你瞅这脏的，看见没有？都是土。我手也好脏啊，指甲还不知道怎么着豁了。没有穿骑行鞋，因为那个鞋昨晚上刷了还没干呢。看，是不是嫌我脚丫子特小，特好看，弯密，不像那个骑行鞋嫌我4码的大脚丫子。哼！他就这么悄悄地出现在我边上，给我吓一跳。好，你吓我一跳，你知道吗？啊？来，看镜头，看镜头，哇，好帅！坐 ，sit down， 猫哥，回头。